哎，我突然有一种小巨探钱的感觉。哎，我们音乐总监来了。好。音乐总监。步入障碍，我们做一个巨大的改变。我觉得不妙，没有一个改变，你来考。嗨，你身体还好吗？很好，很好，但是接了这个任务就很不好。你是不是不知道要背歌词这件事？真的要背啊？可不可以给我提词机？还是放一台？这些我都问过。还是放一台 iPad 在谱架上？我觉得可以耶，这样至少滑，这样可以滑，这样 OK 吧？像驻唱一样的。对啊，你们不会这么严格吧？升半 key 跟一 key 哪一个你比较方便？其实差不多，反正就是有声就是需要几秒夹一下这样，大概就是大概1秒钟这样，差不多。高音的部分你要放开来唱，你要知道，因为你现在声音是比较 whisper 的唱法。啊，我们的高后呢？高后呢？哎，你看这个最难，这个。我们变坏手了，你不要太激动了吧？卡后加进来是不是有一种稳定的感觉？没有，完全没有。是不是？因为我是主秀惯的，所以这种陪衬的东西，我就觉得有一点对。做一个巨大的改变，我觉得不妙，不妙，绝对不妙。改变，那观众会更激动。倒是说说看。你来考，这各位，夜空中，你那个 power 要出来，最后呢，夜空中最亮的，因为底下会跟你们一起，哇，变摇滚了。那一定是有撕裂 feel。夜空中最亮的天。因为前面那个酝酿，前面是最难的。卡洪老师啊，打节奏他很简单，这个最难，对不对？你问他，对不对？但是你站那边，你会不会耳聋啊？因为超大。谢谢，拜拜，拜拜，好，拜拜。快把卡洪。所以我们明天表演的时候是几点？还不晓得。预计4点半。那应该就不会遇到下雨。希望不要。你很需要这个吗？还有补假吗？你想要拿老师的？你有没有搞错？你拿老师的补假？有背。那不用了，我很需要。需要。明天就没有了哎。你不要再给我压力。你们 OK 吗 ？OK，来咯。直接关。你们先进去好了，你们2个先进去。我们保护机器，那个机器有没有危险？没有。不是说太阳才升起吗？怎么变这样子？太阳才升起，唱完它雨就越下越大，哇 ！Thank you very much。最后一次看歌词了吗？啊，不要看啊！那郭靖的歌词都 OK 了吗？郭靖很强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我就是那种不比赛的时候，可能表现都还可以，但只要一正式哦，但我们不能说这样的话，因为我们没有要比赛啊，我们今天来是很 chill， 就是这种心情。因为你如果一慌，我跟你讲，好不能慌，整个表演就会整个倾斜。像这样这么斜吗？像类似像这个洼地这么斜。哎，我们音乐总监来。好。音乐总监。总监好。你们要开始？可以啊，我随时都可以。好，我们待会宪哥也会来。哦，先不要。我自首，我刚唱错了一。没事，毕竟我是看着词呢，我有什么资格说呢？我有一个小的建议，小的愿望，转音要不要晚1个字？的星星有没有？因为的是连接词，对，如果你的转进去的时候，我觉得力量低一点点。
是对怎么？对，可以亲。是哦。我是会唱歌的。好了没有？来，不是啦，我不知道，问老师。我觉得你说的非常好。对，好，试试看。今天好多音乐总，对呀，好多，怎么又多出来一个音乐总监？还有一个是不是？还有一个最大的。我想问一下，宪哥是什么时候？哎，宪哥什么时候要进来？不定时。我觉得定期好一点。好啊，好啊，你想要在哪里插入？都可以啊。好，还是我帮你们 opening 一首，哦，也可以哦。那你们的歌全唱完了，然后 uncle 我来唱。好，有头有尾。有头有尾。那主持应该不是我吧？有啦，台上有个主持人呐。哦，对，那我们就刚刚讲一下。哎，咔，拍谁？咔，拍谁？我跟你讲，你要这样子哦。你要比如说，接下来要唱一首《夜空中最亮的星》。在你们现在桌上的是我们来自台东的名产红龙果炒饭，就是你要顺便介绍菜这样子。所以你希望我是在前奏那边一边有衬乐的时候说这句话？没有，其实我是觉得不要，因为这样会打乱你们节奏。不会，我们试一试来。我们就上去演一次。好，来喽，前奏来喽。来，接下来那个火龙果皮上菜喽！火龙果皮。面前上的第一道菜是火龙果好老哦，凉皮，可以活泼一点蛋吗？梅子酱。要配合这个衬乐啊。对，要配合这个衬。我们稍微有一点就是活泼的感觉，好吧你有看到我想听的 ？OK， 这个可以。恰，还是夏天的风。哎，谁老？没有，他们有那个巨老无比怎么会有耶！恰？恰是什么啊？换一个。不行哦，其实好像我不能留在这里玩呢。我要回去了。对，还是有点建议啦，就是说如果有音乐又讲菜，真的太像民歌西餐厅。对啊，所以我说你要在前面就要先讲了。没有音乐的时候，我试试看这种氛围，好不好？就是没有音乐的时候。对。哎，你们今天吃的怎么样啊？对。我跟你讲，他们3个人从中午做到现在。对。啊，好厉害哦，终于玩到。每一道菜他们都请我们每一个人试过，所以第一道菜呢就是非常有创意的火龙果皮。哇，没吃过。火龙果皮。没吃过。那我到时候一定会讲错。我都没吃过。对，你们吃一口看看。妈妈尿，妈妈想尿尿。这么多状况。有现场有小孩，那个弟弟尿那边哦，去了就先待在里面哦。林柏生，好，那时候你就要来了嘛。好，对，大概就是这个氛围，好不好？不吵你们了，练歌。哎，我突然有一种小巨蛋前的感觉，这么重哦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只是想要一次，就是有那个一个整套完整的秀的感觉。在准备的当中，也遇到了蛮多困难的，甚至是天气也不尽理想，所以那时候也蛮多的担心。然后看着别组的艺人朋友也很努力的在完成他们要负责的事情，其实内心那个感动已经可能会因为一个开关打开了，那个情绪就会全部涌现出来。很难得这一群人不怕冒险，不怕累，然后又想要做好东西，又不小心的把气氛营造成大家都可以变成朋友这样。